所属的爱子目前在美国巡演中，舒华在国外依然经常开直播。这次他聊到最近刚上线串流平台、话题很高的台湾恐怖片咒，在一个人的饭店房间直接当场演起来，完全没在怕。咒好看吗？咒很好看啊。咒如果要出第二集，请找我演，真的哦，不让你失望的。我现在就可以演了，现在，我现在就可以。这样子吧，就一直那个，听到东西掉，震动，就要出第二季了，真假的？我没机会了吗？我没机会了吗？我好难过。希望导演能看看我们舒华第三季给个机会吧。